青芦爷爷讲故事。有三个人被关进了监狱，监狱长说，我给你们三人每人提一个要求的机会。美国人说要三箱雪茄烟，法国人说要三个女子相伴，犹太人说只要一部电话能和外界沟通就可以了。三年之后，美国人抽完了烟，继续狂叫我要烟，离开了。法国人手里抱着一个孩子，怀里揣着一个孩子，肚里还有一个孩子，离开了。只有那个犹太人握着监狱长的手说，谢谢你呀，这三年来我每天与外界在联系，我的生意越来越好，营业额增加了一倍。为了表示对你的感谢，我送你一辆车。这个故事说明，一个人在社会上有什么样的选择，就决定有什么样的生活。今天我们的生活是我们过去选择的结果，想要拥有更美好的生活，就要好好选择今天的生活。想要拥有美好的未来，就要选择好修心学佛的现在。想要拥有美好的未来，就要选择好修心学佛的现在。